72个烈士，孔老夫子有72个弟子，孙悟空的魔法72变，我们又等到民国72年。岁岁年年风水都在改变，有多少沧海一夜变成上天。在这个5000年的悠久历史里面，成功与失败多少都有一点，清清楚楚写在你的脸上，你是个道道地地的聪明人。慌慌张张迈开你的脚步，你是个匆匆忙忙的现代人。有人默默耕耘默默种事，有人在过着他的太平日子，有人在大白天里彼此明争暗斗，有人在黑夜之中枪杀歌手。随着都市现代化的程度，每个人多少追求一点幸福，是个什么样的心理因素？每年要吃掉一条高速公路，在西门町的天桥上面闲逛，有多少文明人在人行道上？就像我看到文明车辆横冲直撞，我不懂大家心中作何感想。一年过了又是新的一年，每一年现代都在传统边缘。在每个新的一年365天，我们都每天进步一点点。眼看着高楼盖得越来越高，我们的人情味却越来越薄，朋友之间越来越有礼貌，是因为大家见面越来越少。苹果价钱卖得没以前高，或许现在味道变得不好，就像彩色的电视变得更加花哨，能辨别黑白的人越来越少。是新的一年，每一年都曾经是新的一年。在每个新的一年365天，我们都每天进步一点点。现实生活不能等待奇迹，这是个非常简单的道理。如果只要生存非常容易，只要你对人保持一点距离，但是生活不能像在演戏，你戴着面具如何面对自己？或许你将会真的发现一些奇迹，只要你抛开一些面子问题。或许你将会发现人生还算美丽，只要你抛开一些